如果你今天去收金，结果道士帮你点的香一根接一根的断掉，你会不会吓出一身冷汗啊？大哥，我们认识三十几年了，对，我们这三十年老交情，真的基本上我们是讲科学，对，啊，只能不去怪你乱神。我做记者，你做行书，噶今嘛已经傻子归你三十几年，我们从来不会去相信这些东西，真的。对不对？可是现在最近我们讲，现在有一个新的贴图啊，在贴文这网友啊，再加一个女网友，一标喜跟我表示说她背部最近很痛，那很痛的时候，她去看中医、看西医、针灸、照 X 光、吃药都不好，看医生都不好，都不好，通通没有效。那没有效，她背还是痛啊。嗯，那就有朋友跟她讲，她的朋友说，哎，不然我介绍你去哪一个某某寺庙啊，那个庙宇里面哈有那个塞公的央哦，你去那边看看是不是有其他的问题。对啊，那个女网友那年纪也轻，不信这个东西，她说那也是半信半疑，去看看好了。好，那去到现场那个庙的时候啊，是，她就开始那个有那个师傅啊，就帮她开始在做法啊，央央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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点的三炷香啊，啊，三炷香，我们有去过行天宫都知道，嘿，香火阿伯啊，对面那老表人那个帮我们那个遮盖有没有？对对对对，遮盖掉，修家那种，哎丢，哎，他那个香画一画哈，哎，断了，香断掉啊。好，我们用科学的角度，某度一把就野沙弄到衣服，哗，折断了 ，OK 吗？这我们科学角度。第二个，他再重新再点三炷香之后，对，画没多久，哎，又断了，连续断好几次，啊，那个收金的那个阿哥的阿伯都哎。这个某某人啊，这个女孩子啊，你现在这样讲，我已经有点汗毛竖起来了。这嘛是无都该水，无都该水啊，没办法解释啊。对，那是某某女孩子啊，你赶快现在去求城隍爷啊！你求城隍爷，如果说你是有卡到不应该卡的东西，你求城隍爷来帮你处理。啊， okay， 让女生就在那边地方求那个城隍爷说，我现在碰到这个状况，很痛，背很痛，到底什么情形？我不知道，看了医生都看不好，都看不好。哎，说也怪。结果那个法师就画了几道符在他背后哦，画一画，画完修掉了哈，那女王就好了，画完，然后那符也烧掉之后就好了，居然背也不痛了，哎，然后不药而愈，不药而愈啊，这很奇怪啊。我说到这个地方的时候，我说我自己高人和亲身碰到的一个案子，就是说你现在是亲身经历的案子，讲给所有的观众朋友们听就对了。我的前妻是之前没几年前了，嗯哼。他突然有一天中风，是那整个中风，我想奇怪，他眼睛怎么变大小眼？跟他讲光超一样啊，对对对，那嘴巴歪一边，歪得很严重，哎，然后手就开始抖，那一只手就开始，左手就开始一直萎缩，一直抖抖抖抖。对对对，这小中风的前兆。我讲啊，你是在抖什么小朋友啊你？啊，他就不知道，讲话流口水啊，就流口水了。我那时候紧急开着车就载他到新店的就更新医院了啊，更新医院刚挂急诊了，那个医生就赶快初步判断啊，这个中风，赶快你这个哦颜面神经中风了，神经啊歪一半嘛，啊就中风了，然后哦我前妻那时候就马上泪崩啊，怎么办呢、啊？那时候孩子我的孩子还很小啊，哦那时候他就很紧张啊，那怎么办？他手一直抖啊，也不能讲话，开口就讲话就流口水啊，嗯哼，啊我说这怎么办？他说这个他说这个还好没有病都大条，病都大条可能在。豆哎呀，可能你的豆啊，啊不是做这变植物人了、啊、你。对、哦、啊，我说那、啊、这怎么办呢？这个我们现在还是要照顾嘞。是，他说这个没办法，这个哈、哦、就是要药物控制啦、啊，药物什么，反正那个医学讲了一堆名称了。OK， 就回到家，我载他回去的时候，他手还是抖啊，腿还是歪呀、啊，把手打碎率啊你啊。我一个朋友介绍我说，哎、你带你某哈、哦，去中和哦，中和某某某地方，哦，那、啊、你去那边问看。对，我也想说。啊，医生看就讲中风啊，伊讲这最快恢复都要一年以上的，你们在看啥？你们在骗笑？我都不信这个东西。OK， 后来想一想，啊，不是试试看好了。是啊，那时候小孩子那么小，啊、我就开着车在我前妻去那个庙里而已，一进去而已、嗯，我居然看我前妻在那边跳舞啊，踢档啊。你说那个档已经开始踢档，我前妻在踢档啊，他踢档，真的，怎么会这样子？啊、然后那个庙吼就把他肚子绑一条红布啊，啊，我看不懂，这庙就把他肚子绑一个红布，然后呢，他就在那边庙前面一直跳，不是我不知道跳什么东西、啊，嘴巴还叽里咕噜叽里咕噜讲什么东西，我看不懂啊。然后结果那里面那个住持吼、哦，是拿了一支枪，我也用脚抽，我比我大拇指卡抽，哦，拿一个是枪在前面，他的那个额头这边不知道画什么东西、啊，画、嗯、我看不懂的，嗯哼，然后那个米酒，呼就呼过去 哦，整个脸上被呼到那个米酒有没有？呼出去之后，然后他那个拿那个金钻，我们那烧纸那个金钻、哎，他脸上哇一下，就好了，就这样轻轻抹一下，他就。等于是醒过来了这样子，好了，完全没中风了，完全嘴巴都正常，眼睛也没大小眼了，手也都好了。然后你现在所讲的是你完全自己亲身，我在现场，你自己的太太发生的事情，我就在现场。
所以我那时候才说怎么可能？哇！医生啊，后来我就再带回去更新医院啊，更新医院我找那个主治医师啊，我说你不是说这个要半年不一年以上吗？是啊，他说你是去哪里看？去哪里看了什么西医吗？我说都没有，都没有。那医生说不可能，不可能，不可能，就是不可能。医学没有办法解释嘛，没办法解释，怎么样都不讲嘛。结果他们当时凤林分局长骆分局长，他就到我那个城隍庙去跟城隍庙，也是到城隍庙去。城隍庙，花莲城隍庙。不要。他跟城隍庙讲，城隍也讲说，他说我们希望是哦，你目前放这个亡灵啊，蒙灵啊，是放这个死者的亡魂出来，让他协助我们警方的气凶。OK， 然后他们刚好在他们侦查队哦，嗯哼，这个女生对，蔡晶晶，蔡晶晶就在那个侦查室里面哦，40分钟后，一股那种尸体腐臭味飘过来。你现在讲的是在我们阳气最重的警察局的侦讯室里面，干哥竟然可以飘过来一阵的尸臭味。干哥，你跟我们警察相处20-30年、30几年了，对啊，你知道哎。我们闻到尸臭味，那味道很敏感的。我们马上就跳起来了，为什么？因为我们只一闻到那个味道，我们非常敏感的，非常的对。所以整个分局里面，弥漫的那种尸臭味，然后这个不绝对不寻常了。然后分局长就跟这个蔡晶晶讲一句话：嗯，你知不知道你妈妈现在在你旁边？她是蔡晶晶，她整个人我看她都已经吓得嚷了出来，港体啊，所有全盘托出。她说不是我，其实是我的男朋友。为了要钱，他吓得把所有的内容真相通通讲出来了，但他也说了实话，没错，因为我的男朋友曾志忠，他要这个跟我怎么样双宿双飞嘛，没错没错，嗯，但是离谱的是，他杀了他妈妈，他们不是后来暂时被判无期徒刑吗？还在上诉当中吗？是，对，他跟他的男朋友在狱中有结婚呢。啊！你有没有印象？新闻不是有报道吗？这真是泯灭人性！杀了自己的母亲，妈妈杀了嘞，他还有办法跟一起犯案的男友在狱中成婚？所以他已经没有了人性。我们刚刚讲的就是说，我们很多城隍爷帮我们协助我们警方办案，或者是什么很多我们是台湾的人为公啊，你在迷信呐、啊，或其他的教派不，你就是迷信的。嗯、但是很多我就讲，这是没办法解释，我们科学没办法解释的。对啊，当然很多更多的可能是其他的宗教，我们不晓得的，只是他们没有表示，没有讲。但是我知道，我看得到的这几个案子，我觉得真的是没办法用我们警察的超乎我们的科学来角度来解释这些事情。对，没错，像任何跟我有很长的交情跟办案的一些相处的经验，我们知道说，其实老实讲一句，很多案子都是我们没有办法用科学的角度去解释它，